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您又何苦一往情深呢、啊？哈喽大家好，我是潘潘。要说起大张伟唱歌，那真的是能跳着唱，绝不站着唱，恨不得把舞台呀、变成游乐场。在他的现场，你一定听到过这种话：同行们，准备造起来吧！同行们，站起来！同行们，一起造起来！夸张的说，真的是分分钟变成了蹦迪现场，甭管你是什么曲风，到了大张伟手里都得让你嗨起来。今天就一起来看一看大张伟的那些魔性改编吧。各位男士们，您的气质像大爷，鼻毛都能打领结，冬天光膀子穿拖鞋，夏穿毛裤逛大街，威震八方。汪苏泷和大张伟在我们的歌合唱的这一首京韵大鼓版《梦醒时分》，可给我听的精气神儿都上来了。我前一秒还沉浸在汪苏泷温柔的歌声中，后一秒就被大张伟一个鼓给我打精神了。别说是台下的笑了，我在屏幕前都笑喷了。要知道，陈世华89年的这首歌被无数歌手翻唱过，那简直啊是一个比一个心碎。到了大张伟这儿，不就是不爱你吗？伤什么心，都给我嗨起来。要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在每一个梦醒时分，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，有些人你永远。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你又何苦一往情深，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，何必在意那一点点完成。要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在每一个梦醒时分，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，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。哥，你是不是觉得耳熟又不敢认呢？第一次听到，我也是惊得半天都没合上嘴。要说电音版牡丹之歌不意外，可是蒋大为老师唱电音就很稀奇了。我再一看，好家伙，又是你大张伟。在极客电音里，大张伟教蒋大为什么是 drop， 这段真的是给我笑晕了。drop， 然后就是 drop， 就是得把他抓住，得抓住的人。我们大张伟老师不仅要自己贯彻快乐，还带着蒋大为老师一起玩了起来。你别说啊，压力大的时候听听大张伟这些魔性改编，还真的开心了不少。好啦，那今天节目就到这里，我是潘潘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